明你很丑。昨天晚上我问电风扇，我帅吗？电风扇摇了一晚上的头。我活了10年了，每年的全家福都是我爸、我妈还有马赛克。有一次我跟我爸爸去买香蕉，卖香蕉的老板说，拿个香蕉给猴吃吧，真可怜，饿得都没毛了。风宝，你怎么不说话？我出生的时候，街上的护士看到我的脸，对我妈妈说，扔了呀还是扔了呀？扔了呀还是扔了呀？我很丑，可是我的儿子，咱家的奶茶没了，去帮我买点奶茶。嗯，老板，你家奶茶怎么卖的？10块。啥？10块？不是10块，24块。什么？24块？不是24块，74块。74块？你怎么不去抢？不是74块，94块。什么？94块？我不买了。我也不买了。你伤害了我，爱一笑而过。今天这节数学课，我们要讲的是。我不想上数学课，我要学表演。就你还学表演？那公鸡怎么叫？咯咯咯。哎呀，那猪呢？猫喵喵。这样啊，尊宝，你给我学个蜘蛛。唐长老，是谁送你来到我身边？儿子，最近你的地理课学的怎么样啊？爸爸，你先喝口茶暖暖胃吧，要不我怕你一会儿胃疼。把茶给我放下。我问你，河水向哪里流？向东流啊。那天上有多少颗星星？天上的星星这么多啊。你给我滚出去，滚滚滚。说走咱就走啊。你这孩子是不是有毛病？你有我有全都有啊。你再说一句试试。你信不信我揍你？出生时就出生啊。气死我了，我让你退学。风风火火长久咒啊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婆，我想换个牙刷，我用的牙刷都掉毛了。掉根毛就想换，不告诉你再用用吗？可是，已经最后一根毛了，已经最后一根毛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夜间花飘飘，北风萧。